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爬。看到一款蛮有趣的游戏，这款游戏是俄罗斯方块结合塔防的游戏。那它最近出来这个试玩版本，那我们来玩看看这个游戏到底如何呢 ？OK， 那就来吧。哦，这个有点像是这个爬塔的，就是路线选择，是不是？一开始在村庄，然后再来学院。这边有这个，这应该是卡牌吧，然后宝石跟经验值，炮塔管理，目前我们没有炮塔，还有背包，天赋，时间管理大师，跟研究。好，那我们先选学院，要出发了吗？选一个你喜欢的组合带走吧。火炮塔、喷火塔、毒箭塔、基本塔、闪电塔、冰霜塔。备料塔、闪电塔、追踪塔哦，追踪塔哎，然后下面有这个俄罗斯方块，哎，选哪个呢？我们选一个这个好了，这个因为这个看起来它的价格啊，有比较便宜的到跟比较贵的，我们可以根据我们的这个。收入去选择比较多样化，那像这个就两个25一个10，这个应该算是比较好的，低中高都有。你了，而且这个追踪塔看起来蛮不错的。然后路线战斗腐化，这应该算是精英怪吧？攻反，我玩这种游戏特别喜欢打精英怪啊，因为精英怪虽然说难度比较高，但相对来说报酬也比较好。所以呢，我们目标精英怪 ，OK， 那就走这条。建造迷宫，你获得第一张墙壁卡，把墙壁卡拖到墙上来控制怪物的走向。在建造阶段放下墙壁卡可以长按回收，但如果进入战斗就会锁定。OK， 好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墙壁，我们可以让怪物的路径。变得比较长一点，那这个上面可以盖塔吗？应该是可以，这上面应该也可以盖塔吧，对吧？这是怪物的路径 ，OK。感觉没什么差 ，OK， 那就这样。那我是不是要盖炮塔？我要一下50块。我们盖个追踪塔。哦，这个位置好哎，舒服的位置。闪电塔。回收不会获得金币啊？这回收不会获得金币哦，这么机车哦。那我不盖，废掉塔。再盖一座看看，盖一座看一下它强不强。它可以抽卡、欸，我现在不能抽，拍掌。伤害一，伤害二，伤害五。啊，赢了、哦，获得20块。然后我有30块，我就可以抽卡了。好，可以，这个位置舒服。30块，这个电台在这里。发现怪物，感觉我们这样他们根本不肯过得来啊！这个路径，咬死你们！
们这样，他们这样一直绕就跑了。开战！好，他可以加速。全部盖闪电塔就好了，伤害最高又可以连锁。哦，这追踪塔其实也蛮强的哦。哦，这边没办法，很难再盖了。哎，我有办法把我的，哎，我手就可以盖在外面。哦，它这个是可以再回收掉。如果你觉得，哎，你前面的方块没那么多，没办法盖的那么理想的话，后面有拿到更多方块，你当然就可以再做调整。哦，这啊，这个原这不能调，对，这只能调原调这一层盖的，这个已经这个就不能调了。我先不盖这个就好了，赢了。哦，钱好多哦，但这个钱会不会太多啊？全部闪电塔。他们站要怎么过来啊？我感觉我在前面就把可以把他们给打掉了。即将从新的路径过来，他们最终还是只能走这里啊，多一条路而已，这也没差。这个钱太多了啦，这钱。OK， 轻松。哦，得到一个新的飞弹塔、知识点跟宝石。天赋 ，OK， 我们刚好看天赋嘛，看一下天赋。我现在可以解锁这个战斗时间增加15秒，我现在只能开这个吧。OK， 在商店购买的价格降低 10%。开始的金币提高 50% 哦，它可以重来。充满能量的格子，当炮塔盖在上面的时候，会得到各种属性强化，它的效果会随着炮塔的尺寸改变。例如2×2的只有哦，炮塔如果越大间，效果越弱。所以我们最好是盖一座塔的，盖这个最好。那这就不用说了，闪电塔三座盖这边，哇靠，这路径就这路径就没有像刚那么好搞了，这路径就难受了，这个路径。那没关系，慢慢处理。就我们先，这边是他们全部点的交汇处嘛，所以我们正常来说，我们应该先从这边开始弄。那他们只能这样造，这边再把它堵起来。啊，这边站不能盖塔哦。可是，所以要让他们绕这一边。这边可以盖一个飞弹台，虽然说效果没那么好，但这个四格的感觉还是很合适哦。我们先开战。
欸，做一座塔挡得住吗？欸，先还在盖一座。OK OK， 还好。感觉这边也要挡起来，让他只能……嗯，哎，这边还有洞。这样。行不行？可以可以。OK， 我靠，这炮塔的范围太大了吧，超级大。这边要开始那个阀门了。不知道怎么弄，哎，哎，不是哎，哦，白痴哦，哦，取消是中间，好难按哦，我的中间，我的中间有点坏掉了。完了，那个没用了，哭啊！这个盖这个，好像没办法呀。这个这一根这个木头，那我没办法凹来凹去。
哇，这边还可以这样绕绕绕绕绕绕绕过来。欧卡。飞弹好帅！哦，还可以升级耶，只是我现在翅膀版没办法升级。他们根本走不到那边啊！点这么多，其实我在这边全部盖这个就赢了，太难了。火炮塔，哦，孵化的，孵化应该难度就比较高了吧？不然前面其实蛮简单的。火属性炮塔伤害增加，战斗时抽炮塔5%几率，哦，尖子获得20%哎。这个必抓一下吧，学位超窄。等下解这个，快速学习。来，孵化塔。会出现被孵化区域，无法在上面建造。孵化关卡的重点也有更高的生命值跟更快的速度，会取得更好的战利品哦。哇靠，这难度！哇，这难度，这难度有5、1、2、3、4、5，五条路径。哇，太狠了吧！哇，我完全不知道怎么盖了。这也太严格了。完了，这红色是他们会先来的路径吗？我先守过再说吧。我感觉其他路径全部堵起来，那他们整全部集中在这里。是比较好的做法。觉得我们先。这样可以吧？两座，OK， 过。65块，我要把其他路全部堵起来。我觉得它取消太难按了，我的那个滚轮关系，滚轮有点坏掉，要取消，我怎么不要直接用右键就好了？我觉得它旋转可以用其他的方式啊，用键盘啊，不然键盘又没用，它这可以用旋
哦，那个用叶子机取消。那如果你们跟我一样滚轮很难控的话，就用那个。打不掉，OK， 有了这个就抢了。补起来，全部堵起来。所以我应该要留下一个飞弹。OK。哦，我需要另外一个角度的。先开始，我需要这样的。我觉得现在应该挡得住了。我们现在要两个飞弹塔。好，这个注意了。战偶应该很难走了吧？他们战造，基本上他们就 GG 了。
没有正方形的哦，石油。好啦，赢了啦。我觉得这样已经不要那么痛苦了。哇靠，怪好多哦。没死那么多哦。啊，我靠，这怪太强了吧。我以为我这样很强的。再一次。哇，这腐化塔腐化竟然这么的强啊。没想到那个最后一波难度这么高。再次塔。冰锥塔。怎么可能？再一次。我太小看，太小看他们了。三个路径，哇！他一开始直接就有这个强化的嘞。啊，一开始是这个路径，我应该补一下的。哎、欸，还不够。我真的觉得刚刚那个也太扯了吧？那怪怎么那么多、啊？强化100%，我觉得我这样应该就赢了。再一次塔，
追踪塔。哎，我现在直接打腐化会不会太快哦？打一轮就直接打腐化，感觉会挂哎。看看，哇，这个没有刚那么机车了，一个路径只是全部集中。对对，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怪量会特别的多啊。先堵起来。哇，这边不好搞哎。盖一座挡得住吗？可以。
又一波。啊？为什么这样就过了啊？刚那个人那么难，狙击塔，这是腐化嘞？我怎么这样就过了？哇靠，这伤害超高的哎，专门打 boss 的，90。三个赢吧，2×2，等一下要盖个狙击塔，范围20。有十块。边
反而都会被堵住。我还再移过去一个，这里有个箱子没看到。嘣！完啦！我那怎么弄？我没有三格的。无法了，那边好像动不了了。我觉得没差了，我们这样已经够强了。我就不信你们过得来。没骂底，哇，这个刚不就刚那个腐化 一堆吗？一堆怪。好扯哦！贝蛋塔，攻反啊！我暂时没办法去那个腐化了。我刚没有看，然后我天赋都没点，我现在天赋100。哎，仙子在哪里哦？哦，有了。哎，这个不是上一把的吗？上一把的竟然现在一样有，多抽两张牌，炮塔伤害增加，点向一共增加两个。火源或者自我防御能力，电属性炮塔攻击增加，感觉我是不是要点一下？我几乎都盖电塔，有够远的，45。应该得堵起来。哇，射超远！
电塔真的好用啊，因为它怪都 一大堆。人就走那一条路。包圆。感觉但包起来只留一个洞，他们就只能绕来这边，是不是？看起来我好像拔不起来，这边把它堵掉了，因为我若拔这边，这边会挡住，最多就只能这样而已。那哦，这边没有盖好，我这样盖的话，我怎么盖四个的？我再盖一条长的。来个梯形吧，梯形跟长条的，好。最多就这样而已。这边嘛盖了。开战！
哦，够了够了。雪球塔，哎，真没看过哎，新的。那攻防是干嘛？腐化之物，每三秒一次，炮的攻击会产生强大的暗影能量。将15范围内最多5个怪抓到目标位置。炮塔杀死怪物时得到金币加倍，30秒时间。金币加倍，感觉这个最好哎，让它只有30秒。天赋，我只要把这点出来，我就超强了。它可以随时调整天赋诶，像我刚刚要进攻房之前，我可以先调成等一下两个诶，是不是？三电晕眩攻击，哦，一块的，五块的。缓速哎，好打 boss 咯。哇，三头蛇。可以利用矿车削弱魔王的体力，矿车。哇，还可以得到增益耶！这里有矿车。哇，难守，怎么守？哦，哦，但是一直打吗？哦，没有。金币猎手，他用个金币猎手，哎，好，金币猎手，哎，
炮，有点难用耶，这金币猎手。攻击范围12，大一做看看。40块。好，挡不住啊。
哇，这怪物好强哦！伤害是不够，好，守住了。哇，还好赢了，还好赢了。我看剩几滴血，四滴吗？哎，其实还不错玩哎，只是他这个路线有些都很多路线，或者是这个很多洞啊，你要去思考要怎么去补这个洞，然后你还要盖炮塔。会花比较多时间，可是战斗给你思考时间有限。然后我还有一二三四五六，还有六个炮台没有，七个炮台没有看过。然后后面怪物其实一大堆的时候会拿到很多钱啊。我很多时候扣血是因为盖的速度太慢，我一直在思考要怎么配置路线，然后一直没盖塔。导致这个输出不足啊！不然你看我刚刚后面其实原本已经盖到没钱了，后来一大波怪打完之后，瞬间钱变200多块。那他这个天赋好像是可以一直永久获得的嘛，可以一直叠的。我现在已经升了之后就一直有了，所以越玩越强了。卡片的话就要重新嘛，就等于是新的一种。
颠覆上是局外成长，然后它还有一个研究应该还没有开放吧，感觉可以期待一下正式版之后，看起来是还不错，可以期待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就到这边，感谢大家收看。那大家如果有兴趣想去玩看的话，可以去搜寻这个名字，它有 demo 免费的，可以免费玩看。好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是一趴，拜拜。